欢迎准时收看今天的稳操胜券。那如果说你有收看上个礼拜的节目的话，甚至说昨天的节目里面，老师都在节目里面跟各位讲，这个大盘的话，它是维持一个区间震荡整理。那你看到今天早上的盘势，我相信跟之前的老师所讲的，我们是属于连贯性的那今天的话，看盘有个重点，也就是今天早上开出来的盘如果说我们按照日本有一个辨别大盘强弱势的一个方法，它叫做开盘八法。开盘八法告诉我们，今天开出来的盘叫一高过高。那既然是一高过高的话，今天要收所谓的红的机会的话，是非常非常的大。那验证到我们目前为止上涨30点左右的话，这个加权指数仍然是维持在8400点附近开始做出了震荡整理也就是说，这个礼拜的行情可能在没有补量的状况之下因为目前为止成交量大概在800亿附近的话，它仍然是属于一个区间震荡整理也就是说，老师会在节目里面持续的跟各位讲，目前为止没有补量的话，它是属于一个区间震荡整理但是老师要提醒你仍然是属于一个叫做多方的控盘这个多方控盘的格局它目前为止是没有改变的。那目前为止盘面上面主流的族群，今天包含电子股，包含所谓的金融股最重要的你看到的生技类股今天观盘的重心就是落在这3大的族群里面那老师之前带各位操作过的，或是说你有来拿资料的，我相信这档股票叫2474的可成今天怎么样？来再创波段新高再创波段新高，老师都有事先提醒你，包含目前为止还没有大涨的来我们先讲目前为止还没有大涨它叫2049的上影，这个都是属于一个多方的一个走势像2049的上影也好，2474的可成也好近期来的话，这个走势老师都称它为一个多方的走势，甚至说我们之前所操作的3691的硕和今天的话也要去准备挑战前高的位置那老师之前跟各位讲的，我们所看到的5227的什么 F 力凯今天是拉回的。如果说多方格局没有改变，有拉回的时候的话，5227的力凯老师先跟你讲，技术线型的话是属于日周月线黄金交叉它会走一个所谓的大波段在走大波段的同时如果说你有任何的拉回的机会的话，也许就是一个最好的一个进场的一个时机点那今天的话，看到所谓网通族群的代表老师必须要提醒，让你留一下不要等涨上去了以后，老师才跟你讲那这档股票的代号是3062的建汉，它是属于鸿海家族里面的一档股票。那今天的盘势的话非常非常的强劲，也就是说，网通里面的族群最容易受惠的，有集团性的一个加持的话，网通的族群的话，麻烦你注意3062的建汉。那我们目前为止手中会员有一档股票涨停板因为是属于小型股的部分的话，老师也不方便在节目里面跟各位讲。那投资朋友们，如果说你们对于手中的股票有任何的问题，对于操作上面有任何的疑虑甚至说你们想做到一个反败为胜的一个机会的话，今天都可以利用时间跟我们线上助理来做出的联络老师每一通电话都会亲自回电。今天的节目到此为止，谢谢你的观赏，谢谢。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